你怎么会爱上我？你的大起大落，我的笑话笑过。你是传说，而我是什么？想不通自己的疑惑，你怎么会爱上我？爱有一千万种变化，我不懂，是我脑袋空空，只能容下你，只容得下你。上辈子，下一世，生命轮回几次？爱有一千万种变化，我不懂，是我脑袋空空，只能容下你，只容得下你。上辈子，下一世，生命轮回几次？爱有一千万种变化，我不求，有你就已足够。时间慢慢流，我们慢慢走，我不急，我等你，等着你，别忘。爱有一千万种变化，我不懂，是我脑袋空空，只能容下你，只容得下你。上辈子，下一世，生命轮回几次？爱有一千万种变化，我不求，有你就已足够。时间慢慢流，我们慢慢走，我不急，我等你，等着你，别忘记。起来！对不起啊！我不是故意的。对不起啊！我知道你爱我，我也爱你啊。可是，我真的不想再做你的附属品了。我要找回我自己的生活。好，你要断绝关系那就断啊，反正我也不稀罕。你以为你有几个臭钱就了不起啊？哦，原来你是……我是什么？哎呀，真没想到你是这种情况。我以为你知道了。我要知道，我一句话都不跟你说。我最讨厌你这种人。我这种人怎么了？还要我明说吗？你说吧。没什么好说的。我拜托你说。懒得理你。哎，你去哪？我去收钱。哎，你怎么在这儿？这是我老板家啊。哎呀，什么老板雇什么人，一个骗吃，一个偷吃，一丘之貉。哎，什么跟什么呀？喂，你跟我说清楚！嘿，不对啊，我干嘛走啊？我是来收钱的呀。你除了摔跤，你还会做什么？离婚？你是谁啊？你怎么知道我的名字？你给我说清楚点，别走你！说什么？啊，冯峰，峰峰，怎么样？你没事吧？你，又是你！我说怎么那么奇怪呢？故意整我们是吧？我不要！冯峰，你就是等一个人的老板娘，冯峰。你的样子可真是多变呐！我最讨厌那种把自己 P 得不像自己的人，那叫诈骗。离婚？你在说什么？我哪里有？离婚？既然你今天来了，那正好我们把事情说清楚。你那家破店虽然我收不回来，但是租金已经不到1年。与其这样下去，还不如收了我的违约金，千万不要跟钱过不去。原来一直要收我店的人是你。
我不想在无谓的事情上浪费时间，也不喜欢对自己说过的话说第二遍。你还在生我的气，对吗？还在为叶家的事情生我的气，对不对？所以用这种卑鄙的手段来报复我。叶家？你和叶家？林瑟，小风，峰峰他怎么了？小风，不管有什么事情，请你听我解释。这里不欢迎你，还是赶紧走。小赵叶，带你姐姐进去休息。小风，林家，你真有奸情，我都捉奸在床了。你这个畜生！李欢，老板，李欢，你怎么了？你怎么了你？你别这样，只要你能回来，你怎么气我、找我、报复我都可以。闪开！不要你管！你少在这儿给我装可怜，不要给我打感情牌。你这副恶心的样子，跟街边那些讹人的小乞丐有什么区别？给我滚！闭嘴！你以为你谁呀？凭什么这么跟他说话？哦，外卖的钱还没付呢，口袋里就这些钱。你，怎么嫌不够是吧？如果嫌不够的话，可以找我助理。还有，如果你们没有什么事情的话，请你们离开我的家。哦，对了，记得把这箱垃圾给我带走。老板，你怎么可以？我本来就没有想吃他们的外卖，只是想尝尝他们到底是什么手艺。怎么就能够自信到如此程度？怎么就这么能够自欺欺人呢？你知不知道自己在说什么？没想到1年不见，你又变成了那只没心没肺的小公狗。你竟然说我是狗！就算是只狗，久别重逢还会叫2声的，那你呢？你说我还不如一只……老板，你的手，我去拿药啊！都给我出去！看着心烦。滚出去！峰峰，我们走，别跟这种冷血的人多说一句话。走。蠢女人。好了，很快就没事了。谢谢。老板，其实冯峰是我的好朋友。你俩认识啊？他平时不是那样的，今天也不知道怎么了。还有，她不是蠢女人，她是我见过最长情、最坚强、睿智的女人。虽然我知道这样说有点不太合适，但是你真的要收走冯峰的饭店吗？那个饭店是他用来等一个人的，那个人给他留下了许多珍贵的回忆。他们一起住破宾馆，一起合租房子，一起为了生活打拼，还一起开过东阳饭店。虽然那个饭店现在已经不在了。他一直不肯搬离这里，都是为了怕那个人找不到他。峰峰保留了那个人的所有最爱吃的菜式，为的就是有一天那个人会因为想吃这些菜而走进这家餐厅，与他相遇。所以就起了这个名字，等一个人。嗯。
你刚才叫他李欢，他就是你书里那个李欢？就是他，他就是我一直要等的人。原来他就是李欢啊，怪不得觉得那么眼熟。可以你们的关系，他为什么会这么对你啊？我也不知道他为什么会变成这个样子。我没想到，我跟叶家的事情已经过去那么久了，他还是过不了那一关，还在生我的气。对不起啊，黄辉，我想一个人静静，就送我到这儿吧。不行，你这样我不放心。放心吧，不会有事的。冯峰，我想休息几天，麻烦你去店里帮我贴一个休假的告示吧。好吧，我一会儿就去。你回去先好好睡一觉，有事给我打电话，我手机24小时为你开启。谢谢你。死不生，臭不生，愚不可及，呆头呆脑，榆木疙瘩。我们都找了多少圈了？你就放过我跟皇上吧。那个皇上息怒，奴婢失言。朕命令你不得携带，找到你家饭店为止。皇上，可是福生他……刘安，少啰嗦，这就是孝敬福生。如果你再挑拨离间的话，吃头造反。福生，我们走。哎，皇上，我……哎，黄辉，暂停营业。峰峰呢？他没事吧？你别这样，我好歹是冯峰的朋友，他不接电话不回信息，我很担心他。你老板侮辱冯峰的时候，你这个朋友在做什么？拍老板马屁。现在跑来关心他，你不觉得假？我都觉得恶心。还有，像你这种人的关系，还是算了吧。哎，我不是来跟你吵架的，但是你这么说我也太委屈了。我也是刚刚才知道我老板是这店的业主啊。委屈？是。我老板想通过钱来收购这个店面，确实很霸道，但他是因为要收回前业主的房子，他并不了解这里的情况。再说，他站在商人的角度，当然是要考虑钱啊。他想把这里创造成一个美食王国，创造出一个新的面貌，并没有什么错啊。你什么意思？只有那个人才有理想，只有那个人才有原则。像冯峰这样的普通老百姓就应该靠边站，别挡他发财，是这个意思吗？这个社会有钱人什么都对，有情有义反倒错了。为什么你要曲解我的意思？你明知道我不是这个意思的。我想说的是，他并不知道这个店对于冯峰的意义。就算他知道，他跟冯峰非亲非故的，也没有必要因为同情冯峰而去改变自己的做事态度和原则。好一句非亲非故，简直冷血、残酷、绝情。哎，对了，我再好心提醒你一句，别拿你那歪七竖八的三观蒙蔽自己了。你不会真的天真到以为爱上一个人就可以破坏别人的家庭吧？什么破坏别人的家庭啊？再装蒜就成葱了。什么葱什么蒜啊？喂，你给我回来说清楚！你还在为叶家的事情生我的气，对不对？所以你用这种卑鄙的手段来报复我。没想到1年不见，你又变成了那只没心没肺的小公狗。就算是只狗，久别重逢还会叫2声的，那你呢？大哥，大哥，你别想了，再想皮肤又要开始老化了。大哥，你没事吧？
大哥，我到底是个什么人？为什么这么邪门？我每次见到他都这么奇怪。我以前到底跟他什么关系？啊！你说，快说！大哥，大哥啊！我算了，你要说的话早就说了，我不逼你了。去倒杯茶吧。作者：冯峰。就算是只狗，就别重复喊我叫2声。那你呢？小公狗，你在哪里呀？小公狗，我好想你啊！你也在想我吗？小公狗，我想过无数次和你重逢的样子，却没想过会是如此这般。四老头，不要去，超国要断头的，我不要去。今天大家都怎么了？峰峰奇怪，老板也奇怪，四皇辉更奇怪，神不管人家家庭。我去，他该不会以为我是？居然以为我是小三！四皇辉、臭皇辉，你才是小三呢！小白脸，你全家都是小三！你又在打什么坏主意？我这是带你去冒险。冒险？有好事你不会带上我的。我们这1年共同用一个身体，你确实能看透我的心思。实话告诉你，要不是我需要你这身臭皮囊的话，我还真不愿意带你去。带我去？你要带我离开这里？那我的妙智，我不去。你给我安静点。李欢，咱们就要见面了。将军，拓跋将军，
你怎么来了？您所谓的穿越，就是跳下那个洞吗？那下面犹如万丈深渊，您贸然跳下，不是穿越，而是粉身碎骨啊！你不懂，让开！将军，穿越时空是那国师妖言惑众，您不能轻信呐！给我让开！将军，这一年您做出了许多违乎常理的事情，可是冉冉知道，您的内心十分自责，一直想要逃离。您的秘密，冉冉都知道。你知道我的秘密？您为失心疯所困，冉冉早就看出来了。将军，冉冉都查过了，这些都是心病，能治好的。您千万不要做傻事啊！傻丫头，你以为我去寻死吗？我是去另外一个世界主宰它。我将长生不老。将军，这世上哪有什么长生不老？您是个大好人，您这样死的话，老天爷不会允许的。天不容我就去改变它。你看，老天爷来接我了，我将长生不老。将军，将军，您不能去。我劝你给我让开，让开！好，既然冉冉的命是您救的，那您要去死，冉冉陪您一起。冉冉，冉冉，少废话！您坚持住，不要被病魔所控制。冉冉，我被奸人所害，身不由己。少废话！你将长生不老主宰另外一个世界。将军，走开！